儿媳妇，你怎么打我呀？就是嫂子，你怎么打妈呀你？妈，小妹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哥。妈，自从我和强子结婚以来，你上演了无数次这种苦情的戏码，但是人的忍耐是有限度的。我为了强子，我都忍了。你非要把这个家搅和散了，你才甘心吗？就是。 我就是看见你不顺眼，你要在这个家待不下去，你就赶紧给我走。就是，我哥呀，有的是资本，我哪个闺蜜不比你长得好看？你呀，最好给我在家里消停一点。我在这个家付出了多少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在我父母家中也是掌中宝，心头肉。自从我来了你们家以后，处处忍让，你们还需要我怎么样？ 不是我说你，这是我亲妈，这是我亲妹妹，我妈把我养大不容易，你这么对他们，你把我放在眼里吗？这呀，是我的亲儿子，我们的血缘关系是剪不断的，他向着我，难道不应该吗？就是，如果让我哥在我们和你之间做选择，那肯定是选择的我们。赵志强，你也是这么想的吗？对，我就是这么想的。 跟我的家人相比，你不就是个外人吗？再说了，不就是女人吗？没了我再找。嘿，你凭什么打我儿子？对，凭什么打我哥？这一巴掌，咱俩两清了。我嫁过来这么多年，从来没和你妈红过一次脸。可是我换来了什么呀？换来的是你们一次次的羞辱和无数次的谩骂。 这个家该走的人不是我，是你们。凭什么呀？这可是我哥家。凭什么？我告诉你，凭这个家是我结婚之前我父母买给我的。你们现在吃的、喝的、用的，哪样不是刷的我的卡？哥，我嫂子说的是真的吗？赵志强。 看在我们结婚多年的份上，我不想把话说得太绝。你现在立刻、马上带着你的父母离开我的家。老婆，我走。来来来，过来过来。 张会计，来，给他发工资，发2000。李经理，我每个月1万多的工资，为什么给我发2000呀？怎么，你是不是有意见呀？你上个月做错一批货，让公司损失了1万多，怎么，你是想2000发的多呀？可是老板已经说过了，那批货由公司承担，不用我出呀。老板在这儿吗？老板不在这儿，我就是老大，在这儿给他发1000。 啊，就发1000呀！听我的，让你发就发。李经理，你要是这样的话，我等会儿就去告诉老板。去去去去去！你敢告诉老板，我就开除你。小张，赶快给他发，发完了他滚蛋。小张，等一会儿扣的钱，咱俩一人一半。好嘞，李哥，以后有这种好事儿，你都想着我点。放心吧。 哎，滚滚滚滚滚！这是干嘛呢？郭总，我有个事儿想问您一下。怎么了？你说。我上个月做错的那批货，您说不扣我的钱是真的还是假的呀？真的呀，我开会的时候不已经说过了吗？厂家说那批货不影响二次销售，他扣了咱们1万块钱，那个1万由公司来承担。 可是李经理把我带到财务室，给我发工资，就发了1000。他说我上个月做错的那批货，他要扣我的工资，就给我发了1000。这不可能啊！上次开会的时候，我不已经跟他说过吗？给你们警告处分，他怎么还扣你们钱呢？你确定是李经理跟你说的吗？我确定。好。 喂，李经理，你现在来趟我办公室。
你等一下吧，李经理马上就过来。过来呀，把这件事情说清楚。还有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不想在李经理的手底下干了，我感觉他总是针对我。他针对你？行，等这件事情处理完以后，我再考虑一下。老板，你找我呀？哎，你不是被我开除了吗？怎么还在这儿？赶紧走。够了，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老板呀？你有开除他的权利吗？不是，老板，你平时啊工作忙，你很少来公司，你不知道他这个人呀，平时偷奸耍滑，好吃懒做，还跟我顶嘴，不服从我管教，所以啊我就把他开除了。平时我是来公司比较少，但你以为我对公司不了解吗？王梦他是咱们公司的老员工了，干的时间也比较长，每天早上他来的最早，晚上走的时候也是最晚的一个，平时在公司都是乐于助人，公司里的人呀人人都说他好，为什么一到你嘴里他就不好了呢？我问你，他的工资每个月15000，你为什么只给他发了1000呀？肯定是听您的呀，不过他做错事了我就得罚他呀，要不我还怎么管别人啊？我这是杀鸡儆猴。杀鸡儆猴是吧？你作为公司的第一负责人，我有扣过你工资吗？我有罚过你款吗？你倒好，跑下去扣员工的工资。我问你，他15000的工资为什么只发1000？那个钱呢？那个钱在财务呢。不是不是，老板，我刚刚在门口听见他要跟财务的那个小张把那个钱要一人一半。哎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呀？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以乱说吗？老板，他污蔑我。行了行了，是不是污蔑你？等一下就知道了。喂，小张，上午李经理带王梦去领工资，他15000的工资为什么发了1000？这是怎么回事呀？是李经理让我发的。李经理让发的，那剩下的钱呢？我赶紧说，别给我支支吾吾的。李经理说让我们一人一半。行啊，好样的，一人一半，等会儿我再过去找你。这下还有话说吗？谁知道这个财务这么不顶事儿。不顶事儿是吧？怎么不顶事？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他们一个月辛辛苦苦赚那么点钱全被你扣了，你的心可真黑呀，你怎么能下得去手呢？告诉你，你把扣他的钱赶紧还回来，去财务领工资，马上给我走人。郭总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，我毕竟黑了你10多年了。我没有报警抓你，就已经看在你跟了我多年的份上了，赶紧给我走。王某，这1000块钱呢你先拿着，剩下的钱我让财务一会儿打给你。谢谢老板。谢谢。不用谢，都是因为我对公司管理的疏忽让你受了委屈，以后有什么事儿直接来找我，如果没事的话你先去吧。哎哎，小张，你马上来我办公室。飘多少世间万物沦落，为孤独一处才会羡慕别人的幸福，别人的